100万主播神师眼在用的 S6 耳机，我直接给它卖到了销售榜第一。这不，最近它又出了升级版的 S6 Pro， 听说它内置了各大主播的同款音响，你一键就能使用。那这个就是耳机主体了，看它这里自带了一块显示屏，你可以一键切换到 7.1 音效，包括 FPS 模式以及 MOBA 模式等等。你也可以搭配派威 APP 自由调节。当然，你懒得弄的话，你就直接选一个主播同款音效，不会错的。这款耳机内置了13毫米大动圈单元，声场开阔，游戏细节声音非常丰富，包括这个灯光效果，你也可以自由切换，满满电竞风的感觉啊。佩戴方面，它做了一个仿生鲨鱼鳍耳机，9代不累，不会胀耳朵。平板、手机即插即用，电脑呢可以搭配 USB 延长线使用。好了，有喜欢这款耳机的兄弟，抓紧入手吧。